吃饱了，而是一节。生死在舌头的泉下，喜爱他的必吃他所结的果子。箴言18:21，生死在舌头的泉下，喜爱他的必吃他所结的果子。换句话，这个舌头是带着能力的，我们的言语是带着能力的，或者是带来生命，或者是带来死亡的。我们翻开雅各书3章，雅各书三章，第2节开始。原来我们在许多事上都有过失，如有人在话语上没有过失，他就是完全的，也能勒住自己的全身。我们若把嘴环放在马嘴里，叫他顺服，就能调动他的全身。看啊，船只虽然甚大，又被大风吹逼，只用小小的舵，就随着掌舵的意思转动。这样，舌头在白体里也是最小的，却能说大话。看着最小的火，能点着最大的树林。舌头就是火，在我们白体中，舌头是个罪恶的世界，能污秽全身，也能把生命的轮子点起来，并且是从地狱里点着的。各类的走兽、飞禽、昆虫、水族本来都可以制服，也已经被人制服了，唯独舌头没有人能制服。是不止息的恶物，满了害死人的毒气。我们舌头我们用舌头颂赞那位主为父的，又用舌头咒诅那照着神形象被造的人。颂赞和咒诅从一个口里出来，我的弟兄们，这是不应当的。舌头是大有能力的，整个一个树林被一个小小的火点燃起来，我们整个的世界被这个小小的舌头同样被点燃起来。所以这个是他甚至说是地狱的火，这个舌头是大有能力的。我们翻开《使徒行传》的这个第2章，第40节，彼得还用许多话做见证。《使徒行传》2章40节，彼得还用许多话做见证，劝勉他们说：“你们当救自己脱离这弯曲的时代。”于是领受他话的人就受了洗。那一天约添了3000人。彼得用了什么？彼得用了许多的话做见证、讲道、劝勉众人，结果是什么呢？3000人得救。我们知道人得救是个神迹，不是任何人的说服力能够说服人，能够劝勉人，能够引起一个人重生得救。没有任何人的口才，没有任何人说话那么漂亮，那么好，那么有技巧，那么怎么样，能够引起这样的一个结果，这个是超自然的。我们在这里，我们看见人的舌头是大有能力的，或者带来死亡，或者带来生命，生命。3000人
因着彼得的舌头得救。 OK， 我们现在翻开这个约书亚记的第六章。约书亚记第六章，我们知道这个是这个要这个攻击这个耶利哥城，所以从这个第一节，耶利哥的城门因以色列人就关得严谨，无人出入，无人进，无人出，非常的严谨。我想到那种所谓的防水的那么紧，水都进不去，空气氧气都进不去，都出不来的，非常封闭吧。二节，耶和华晓谕约书亚说：“看呐，我已经把耶利哥和耶利哥的王，并大能的勇士都交在你手中，你们的一切兵器要围绕这城。”一日围绕一次，六日都要这样行。七个祭司要拿七个羊角走在约柜前。到第七日，你们要绕城七次。祭司也要吹角，他们吹角的那个吹的角声拖长，你们听见角声。百姓，众百姓要大声呼喊，众百姓要大声呼喊，城墙就必塌陷，个人都要往前直上，他们要绕城，每天一次。六天，最后一天呢？第七天要绕城这个七次，要吹这个角，还没有说事情发生。等到什么呢？你们听见角声，众百姓，这个城墙要倒塌，什么时候呢？众百姓要大声呼喊，城墙就必。立刻塌陷，是听到他们的声音的时候，听到他们呼喊的声音的时候，这个神的能力释放出来，他们的声音能够使这个城墙塌陷吗？他们的这个声音能够使这个城墙倒塌吗？岂有此理，我们知道是不可能。我们知道这个是没有人的声音能够成就的什么事情，开什么玩笑？我们知道是超自然的，我们知道是神的能力，我们知道是神来运行，是神来做，我们知道是神的军队在场，我们知道前面神的军队是这个这个军长一向这个约书亚显现，哇，他就知道神真的与我们同在，结果呢？做了这么多的事情，没有事情发生。等到他们高喊，他们大声呼喊，城墙就倒塌，神的能力就大大的彰显出来了，神的能力就神的士兵们就动工了，就做工了，就攻击了，就使这个城墙倒塌，这个倒下来。他们说有就有，为什么？神与他们同在。我们再看一个，这个列王记上十七节，十七章，列王记上十七章，
第一节，这是这个以利亚出现的头一件事情，基利寄居的提斯比人以利亚对亚哈说：“我指着所侍奉永生耶和华以色列的神起誓，这几年我若不祷告，必不降怒不善。”这个原文说：“我指着所侍奉永生耶和华以色列的神起誓，将着我所说的话，不是祷告，那个是稍微改了一下，意思差不多，但是我要讲更准确。那个啊，因为关键是这照着我所说的话，这几年必不降露不善。这个露水，这个雨水要听他的话吗？正是。要听以利亚的话，他说有就有，他说没有就没有，这是何等的权柄，这是何等的能力赐给了一个人，他说的话能够叫天闭塞，能够叫天敞开。我们再看一个《撒母耳记上》三章，《撒母耳记上》的三章，的这个十九节，我们知道这个神已经向这个撒母耳显现了，对吧？他认识了神，他听从了神。然后我们在十九节看见撒母耳长大了，耶和华与他同在，使他所说的话一句都不落空。他说的话一句都不落空，什么秘诀？这个是什么秘诀？他们怎么可能看到这么奇妙的事情？这个以利亚就是照着我所说的话，这几年必不降露不下雨。这个约书亚以及这个以色列的军队，他们能够因为高声高喊这个大声的这个喊叫，结果呢，这个城墙就倒塌了。撒母耳所说的话，一句都不落空。关键是什么呢？我们看这个马太福音21章，马太的21章。18节，早晨回城的时候，他饿了，看见路旁有一棵无花果树，就走到跟前，在树上找不着什么，不过有叶子，就对树说：“从今以后，你永不见我。”那无花果树就立刻枯干。门徒看见了，便稀奇说：“无花果树怎么立刻枯干了呢？”耶稣回答说：“我实在告诉你，你们若有信心不疑惑，不但能
行无花果树上所行的事，就是对这座山说，你挪开此地投在海里也必成就。你们祷告无论求什么，只要信就必得着。耶稣说了话，耶稣对这棵树说了话，就立刻导致了一个结果。为什么？因为耶稣基督所说的话是带着能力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耶稣的话是带着能力的？为什么以利亚能够说照我的话要杀人，照我的话就不杀人？为什么这个约书亚耶利哥这个攻击耶利哥城的时候，他们可以高喊，然后他们一看神的灵就动工，神的士兵就动工，天使就攻击耶利哥城？为什么是他所说的话？为什么撒母耳被那个就是大家都公认了，他说的话没有一句是落空的？意思是他说的，比如他发的预言都会应验的，或者说他指出什么问题都会发现果然如此，或者说他将来发现什么果然是那样子的。他包括呢他跟人讲明天我必到，他就到。这个我想是很明显的。我们看到这个耶利哥城那个事项，是神已经指示他们很多，对吧？要这样做，要那样做，你要自己，你要这样，你要那样。结果呢，他们全部都依从，全部都依从。他们没有像那个扫罗就觉得，哎呀，我做可以做这一部分，但是那个我不想做，因为很麻烦。我可以杀大部分的人，我就是不要杀这个王。我可以杀那个没有用的，但是那个很有价值的，我还是要保留的。不，神无论怎么说，他们都照着去遵守。什么意思？约书亚也好，那当时以色列人也好，他们每一步都是跟耶和华同步的。换句话，他们现在说话不是自己说话，是耶和华在他们里面，是耶和华在他们带领他们。他说的不是自己的话，是耶和华的话，所以带着能力。撒母耳不是自己说话自言自语，我想说什么就说什么，不是的。这个撒母耳是听从耶和华的声音，他是真正的遵守他的旨意，所以结果呢，当他说话是带着能力的，没有一句是落空的。他的人生已经完全和耶和华连接起来了，所以意思就是说，他说话的时候不再是自己说话，而是耶和华在他里面说话。以利亚就是这样的一个人，以利亚是跟耶和华的关系这么的近，这么的近。他不是他自己很伟大，哇，你看我连以利亚说话我多厉害，连神都听完，绝对不是这样子的，而是因为他跟耶和华走在一起，因为他跟神走了那么近，神的旨意行在他里面，神运行在他里面，神带领他的一举一动。结果现在他说的话，他不是替他自己说的话，就是来发表他自己想要的什么事情，不是的，不再是他自己了，而是在他里面的圣灵。结果是能力，大有能力。
罗马书十章九节说，你们若口里承认耶稣为主，心里信神叫他从死里复活，就必得救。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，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，是心里相信，口里承认。心里不相信，口里承认是没有用的，是这个次序，心里相信，口里承认。你如果光嘴巴上说什么，心里没有真的相信，根本就是空的，没有能力。我们的能力是来自于我们跟神的同行，这个是在暗处，这个不是在光，不是公开，就是不是给人看的，不是别人能够知道的。很多方面是不是别人会知道的？如果我没有理解错这个道，那么神的旨意是我们每一个人用我们的舌头，我们的舌头要大大的带着能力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当我们见证耶稣基督，当我们传福音，当我们替神说话，神的灵要运行，神的能力要释放出来。就像彼得五旬节那一天，彼得没有能力那个劝动众人。彼得本人是一个打鱼的一个人，一个很普通的一个人，一个加利利人， 他是微不足道的，他的口才应该也没有什么特别的，他是没有受过高等教育。然而我们看到那天有3000多个人就因着他的话几乎是晕倒了，里面的石头立刻被砸了，稀里哗啦砸碎了，他们里面的这个冰冷的心灵被融化了。他们本来说是什么事情发生了什么，他们是喝醉了，最后他们说糟糕，我们该怎么办，我们应该怎么样才能够得救。不是因为神迹奇事发生，那个只不过是引起他们的注意让他们过去，是彼得开口讲道，哇，带着能力。我相信神的旨意是就像耶稣对那个无花果树说的话那样子的，我们的话也应当如此，带着能力。不是因为我们有口才或者知识，而是因为我们与神同行，所以神与我们同在，我们所说的话不落空。心里相信，口里承认，意思是我们首先有这个东西，真有这个东西，经历这个东西，体会这个东西，抓住这个东西，珍惜这个东西，消化这个东西，结果我们承认是自然而然的，因为这个东西本来是在我们心里面的，这样是带着能力。如果不是那样子的，只是空话而已。那当然有时候神很奇妙，他也能够用人的空话，但是这个不是我们看到这些人不是那样子的，都是与神同行的，是那个约书亚以及那个当时以色列人撒母耳、伊利亚、彼得，当然主耶稣基督，还有教导他的门徒。你们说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注意到他吃那个无花果树枯干的时候，巴不得我们传福音的时候，巴不得我们见证耶稣基督的时候，我们的话有
类似的一个作用，是本来刚硬的融化了，本来抵挡的不再抵挡了，本来很冰冷的本来开始温暖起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话是带着能力，耶稣说了，你们以后也可以这么做。我相信五旬节那天，彼得应验了耶稣所说的这个话。他现在不是对一棵树说的话，是对几千个不信主的犹太人说的话，好像是一个敲钟的风就吹起来，他们都就开始摇晃摇晃，终于就好像都倒塌了，就像耶利哥他们一高喊，耶利哥的城墙都倒了，就那个塌陷了。我们的话，你要知道，你应该知道，教会的历史是充满我现在所讲这个道理的例子，不只是五旬节那一天彼得讲的话带着那个能力，就是众人的心就软了，就敲钻了，不是他的口才，不是他讲的，当然是肯定要一一的按照神的吩咐，必须是按照真理讲的话，要不然没有什么祝福。但是你说的话包括是百分百正统的，也不见得带着能力。信你相信口里承认，你本来有这个东西，你本来与神同行，结果神与你同在，你的旨意不再是自己的旨意了，而是神的旨意了。结果呢，你所说的都是神的话，你所做的就是神的旨意。教会的历史充满这样的例子。这个约翰·威斯理为什么那么出名？因为他讲到，其实那个怀特菲尔比他更出名，他讲到更有这个方面的能力，就是都是很非常的厉害的这个方面。然后还有一些人是不太出名的，也是当时在威尔士，就是英国的一部分，靠近英国的。有些人啊，真的是他们一开口，几乎是城墙都要倒塌，红海要分开了，无花果树都要枯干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的与神的同行，然后神给他们能力，给他们这个权柄。因为不是每个人有讲道的恩赐，但是不见得。其实在新约圣经当中，大部分的人怎么就不是因为保罗去给他们传，是平凡的信徒被逼迫被赶走，跑到哪里传到哪里。他们的话是带着能力的，他们一样是把这个无花果树给枯干了，说的时候城墙倒塌了，宣告的时候哭泣起来。我们也看到在旧约圣经里面的先知的能力也是如此的。以西结宣告骸骨就开始复活了，对吧？开始长筋长肉了，长皮肤了，他宣告就有气息吹进去了。难道他是在控制神吗？什么还是他又叫什么恩赐，他能够吩咐天吩咐地？然不是那个样子的，是他的人生跟神连接起来，联合成为一体了。他的一举一动都是在神里面，带着权柄，带着能力，他变成神之一的化身。这个是我们的目标啊！我们要影响人，我们要用我们这个宝贵的舌头造就你，这个是关键。如果不小心的话呢，这个舌头变成咒诅众人，咒诅无数人，伤害无数人的。我们需要非常的保守这个工具，因为它有极大的能力，或者是
能够成为宣告而神运行的这个渠道，或者说成为魔鬼撒旦攻击人、伤害人的那个工具。我们能够移山，你信吗？这个不是我说的，这个不是什么灵恩派的说法，这个是我们主耶稣基督说的。所以你不信的话，我们不信的话，我们不是、哦、我们要现实一点、哦、我们不要、哦、神秘主义，这个是神的话语。我们是要恢复一个单纯的信心，一个单纯的对神的能力、对神的运行、对神的灵、对神的作为，我们需要恢复这个单纯的信心。我实在告诉你们，你们若有信心，不疑惑，不但能行无花果树上所行的事，就是对这座山说，你挪开此地，投在海里，也必成全。你们对这座山说，看见吗？跟这个舌头有关的。为什么这个称为一个言山？神在我们里面，神的旨意，舌头一个言山。所以或者是带来极大的伤害和痛苦，或者是带来极大的祝福和造就。为什么？成为我们心里所相信的一个代表。里面有信心吗？里面有神的话语吗？里面有玛纳吗？有神的道吗？有神的灵吗？这个舌头成为这个眼神，哇，能够带来，能够扩展。我们这个人很小，我们能够做的很有限的，对不对？能够爬多远是很有限，但是这个舌头能够立刻把里面的能力扩散出来。舌头那么大那么小，能够使那么大的事情发生，整个一个森林点燃起来，整个一所大船呢、啊、能够掌舵它。他说这个舌头有如此大的能力，所以他那里讲的是负面，但是同样的，这么小的一个舌头也有如此大的能力，造就人、帮助人、拯救人，让神运行。如果我们与神同行，如果我们的心跟神的心连接起来，如果我们也是像我们所谈到的这些人那样子与神同行，像约书亚跟当时的以色列人，我们高喊的时候，我们那个我们呼喊的时候，神灵运行。约书亚甚至有一次祷告说，不要让这个太阳下山了，神听了他。为什么神要听他？他是个人。因为约书亚不是为自己征战，约书亚是为耶和华，他的生命已经不是自己的了，他的生活，他的人现在已经完全不是为自己活了。你们明白这个道理吗？明白这个概念吗？我相信这个是看见神的能力的一个秘诀。我们如果学很多的知识，很多的神学的知识，可能有口才，但是不会带着我们今天所谈的这样的能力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样的能力不是来自很多的学习。我不是说学习不好，或者说有很好的口才。我不是说好的口才不好，但是我要说的意思是，这样的能力释放出来，是单单因为与神同行，是因为舒服。不再是为自己，而是
为神而活。就像保罗所说的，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，现在活着，活着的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，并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，是因信神的儿子而活。他是爱我，为我舍己。这个代表我们的心吗？这句话能够代表我们的人生吗？这个希望我们愿意，我们有些定义呀，这个应该是我的人生，这个应该是在形容我，不就是在形容保罗。还有原来基督的爱激励我们，因我们想一人既替众人死，众人就都死了，并且他替众人死，是叫那些活着的人不再为自己活，乃为替他们死而复活的主活。人跌倒的最主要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口头上，我们口里所说的话，没有带到我们的生命，这是事实。反过来，所以你要带来最大的损害，对，对于那个教会。基督的名损害他的名，口里说很多，但是生活中不要活出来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样子。但是如果我们要带来最大的祝福，带最大的能力，要紧紧的遵守他的旨意，在凡事上遵守，求主保守我们的心，教导我们如何和他同行，如何把生命每一个领域带在他的权柄之下，让我们真正的能够成为神的大能的一个延伸，神旨意的一个彰显，神国的一个器皿。这个是我们人生唯一的，现在我们唯一的意义。求主印证他的话语。如果今天晚上我讲的这个道是从神而来，愿神亲自印证他的话语，让每一个人的心里知道是什么意思，该怎么样做，该怎么样回应。我们非常需要我今天所讲的这个东西。你要教他什么？你要把他称什么？不知道。但是这个东西，我所形容这个东西，这就是使这个无花果树枯干的这个东西，是三千个人归主的这个东西，是雨不下，是雨又下，是城墙倒塌这个东西，这个是我们紧迫的需要讲到的，在我们个人的生命中，在我们教会里面，要不然我们的话落空，我们说要做的也都落空，我们就太不像撒母耳，就是他的一句话都不落空，而我们呢，
我许这个愿，许那个愿，我这样说，那样做，自相矛盾，难怪我们生命没有带着能力。我们需要理智，笑里里外外都理智。求主帮助我们，我们来祷告。